有人知影最天明是8点档多情城市演到第几集啊？440听讲吧。有，哎呦，这位真厉害哦！听讲有一位同学等于看过所有的8点档，会当讲是8点档的怪咖。咱来欢迎高基芬，华夏甲飞来。大家好，我就是台语讲了真正老屎的高基芬啦。其实我细汉的时阵啊，台语是足拗屎的啦。啊，今仔日我会当徛伫咧遮，用台语来演讲，哇！这拢爱感谢上爱的阿嬷，啊，搁有台语8点档的连续剧啦。我先请问大家吼，恁有咧看8点档？有哦，有哦，哦，啊，恁人出咱有哦，啊，恁人出咱有哦。哦，搁有倒一出？迄个三立台湾台的天之娇女，天公阿路，对，拄则恁讲的迄几出啊，我拢有看过，因为我自细汉就甲阿嬷做伙看8点档啦。啊，即个咧是我看的头一出8点档，敢有人知影这是倒一出？台湾龙卷风，真风。对，就是台湾龙卷风啦。啊，搁来20外档啊，我嘛对着遮个男女主角开始我的8点档人生啦。哎呦，哎呦，水啦！好水啊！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吼，恁感觉即个8点档的剧情啊，是每一出拢差不多，还是差诚济啊？拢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对咯，因为因拢是共款的步数啦，这就是咱8点档的机制。虽然讲步数拢共款，啊，毋过因就是有法度将观众骂甲戆死啦。我甲大家拢会当做导演啊呢。即马阿芬我嘛要来做导演哦。要来甲大家介绍啦，即个8点档到底有啥物款的步数啦？来 ，action！ 来头一部呢，就是即个汉国的头啦。8点档的剧情啊，其实就是生活当中的大大细细。啊，毋过为着要互遮无聊的代志啊，搁较趣味，就要用足济汉国的特效啦。就亲像恁细汉啊，咧耍海千秋的时阵，是为遮海到遮，也是遐，也是海到天顶啊。海到家，对。是啊。啊，但是咱来看即个8点档的海千秋是海到倒位啦？你若是相信啊，我就陪互你看。这就是爱情的力量啦！敢是食汉堡？有哦。啊，另外一段汉国甲真出名的就是即个麦克出车祸啦。啊，即个麦克啊，互车弄着了后，伊会倒伫咧涂骹，黏伫咧车顶，飞去天顶啊！飞出去，对啦，伊会飞去到天顶啦。啊，飞去到天顶了啊，就开始伫天顶咧仰式游泳啦。啊，咱来看觅，伊会伫天顶收几趴啦。哎呦，都一定上紧吼，咱来搁看一摆。来，一趴、两趴、三趴，无毋对啦，3趴啦。啊，伊伫天顶啊，跋落来了后，伊就伫涂骹咧擰啦。啊，大家真足看有法度伫涂骹变几擰啦。来，3连。变，足济零诶，咱再来看一届啦。来，等者哦，我的网络有，来1零、2零、3零、4零、4零差不多5零啦，哇，足厉害的！阮真怀疑讲遐体操选手啊，可能拢是安尼训练出来的啦。这个麦克啊，互车弄着了后，是会送去倒位啊？是送去殡仪馆，还是病院啊？便宜啊！啦，这个男主角上无演到完这片啊，袂遐早死啦。啊，讲到
到即个病院啊，就要受到咱台湾世界有名的医疗奇迹，对无？对，哦， 8点档嘛有医疗奇迹呢。来，第一个咧，就是即个，咱来看即个病人有啥物特别的所在啊？会甲浸水讲吞落啊。对啦，啊，恁感觉即条啊是屁胃讲，还是大鼠讲，啊，也是水道讲咧？水的讲，水就讲，看到这就是咱8点档的头一个医疗奇迹啦。洗衫机的水道讲，嘛会当来做漱口的讲啦，安尼有合无？哇，哦，哦，这样第二很够呢。个咧，就是即个心电图的大片啊。这个心电图的大片啊，应该是搭伫咧胸坎，还是头壳顶咧？好，别看，讲，对啦，应该平常时是搭伫咧奶奶顶悬啊。啊，毋过这奇怪的即个8点档，伊搭伫咧头壳顶咧，嘛有法度扭伊的心跳啦，安尼有合无？哇，第三个咧，就是即个，你有感觉有位怪怪无？头壳盖长，对，就是遮。听讲伊是头壳受伤呢。啊，若是真正安尼，伊受伤进前，毋就生做即款，啊，也是即款。啊，刷落来咧，就是足 over 的跨界啦。因为即马看8点档的少年人愈来愈侪，若敢若本土化的口味啊，都无够险，要安怎来得到少年人的共鸣呢？来。即个跨界嘛有3个要素，第一就是即个华语化甲国际化啦。即个男女主角啊，伊的名若毋是用英语，啊就是华语啦。我叫伊的台语啊，一定是甲我共款落屎啦。比如讲，即个穿插真色歹的男女主角啊，伊讲着人名就要用华语来画来画去啦。咱来看一个。你讲你安怎？还是决定免参与结婚？高星宇，你给我做给唱这首歌。林律师，我来替记录。哎呦，你是安怎甲照互一个疏通？好，即个国际化的时阵啊，英语的人名嘛真重要呢。啊，你有听过啥物英语的人名无？ Michael， Michael，对对。啊，其他佫有啥物 Robert、Coco、Angela、May 啊、Ryan 安尼。啊，即个 May 是美惠老师家己加的啦，因为伊叫做 May 啦，安尼。啊，咱来看一下。你讲，这件代志，老爸是毋是误会？你要离开我好无？主家当继承所有的财产，甲地下上回龙头这个位置的人，是安琪啦，并毋是你。有当时阵啊，伊的英语嘛甲台语共款落屎啦。比如讲，这 Ryan 讲做是啥物 Lion 哦。你唔通爱来人甲你救一届尔，你对伊就这样。嘿啦，即个国际化日语嘛真重要呢。咱来看一个。做啥？安尼去，困上来，敢是要甲我斗相共处理王三丰的代志啊？人讲话的时阵，目睭要看对方，看这个面咯。对啦，就是这个米脑啦。好，刷落来咧，即个跨界啊，毋若佫会跨过阴阳两界啊。譬如讲，即个江宏杰是一个大歹人啊，连鬼神拢说出来甲伊讨命呢。江宏杰。即个剧情啊，是咧讲江宏杰有一天开车开到一个暗迷蒙的磅空啦，无张伫金光闪闪一目耳，哇，就已经有阎罗王甲七爷八爷等要甲伊放开啦。问题，我你倒带转世，你也是无解。你拄则所受的刑罚，全部拢白受啊！继续有刑，一直到查差不多为止。嘛，就是讲啊，遐错误无端的歹人啊，就会受到很细步啦。
这种充满正义感的剧情啊，观众上爱啦。当然呢，这个跨界毋啦跨过阴阳两界哦，我会穿越时空到古早啦。跨过《神雕侠侣》的车喊一声有哦。哇，神雕侠侣。对啦，迄出戏的主角是啥啊？过儿，杨过，就是杨过甲小龙女嘛，因为这就是爸爸妈妈兄弟姊妹、阿公阿嬷拢知影的角色啊。这个八点档当然嘛会甲伊诱入来啦。这个剧情啊，原本是伫咧现代啦，因为这个男主角救这个女主角，伊就将这个男主角想做是啥物过儿啦，安尼。咱来看这个女主角会拄着这个杨过之后，会发生啥物代志咧？靠，这叫是你。酷酷少，这过儿竟然 COVID-19 确诊啦！这个韩国的特效啊，医疗的机制，搁有足 over 的跨界，这就是8点档的机制剧本啊！卖当互这个少年人啊，逐工准时学台语的所在，卖当互观众一个透气的所在啦！以上咧就是阿芬我的分析，大家感觉我是毋是已经有资格来做这个8点档的导演啊？好，感谢大家主持人。好，咱多谢基芬啊，非常精彩，好看搁好笑。